大家好呀，我们又出发去采蘑菇了。很多人会问我蘑菇在哪里采的，我告诉你了之后，我去采的地方不一定你也能采到，因为采蘑菇不是我一个人。如果我告诉你准确的地址，你没有采到的话，那也是不好的，因为我们每次也会去找新的地方，不可能一直在同一个地方去采，因为同一个地方都被你采完了也没有了。所以呢，要不断的发展新的地方去，所以要自己到自己周边去找自己的一块基地。这个地方挺漂亮的，上一次来的时候就觉得这里漂亮，看这里的山上面有点像城堡一样的在那儿，好漂亮。到树林里头来了，今天竟然把靴子忘带了，哎呦，没有穿靴子，这真是气死我了！里头来了，赶紧寻找。哎，还有鸡油菇，可以。只要你有就行啊，就怕你没有啊，就是很难找。哎，这个是吗？这个不是的，这个是别的蘑菇。看这里有鸡油菇，有一朵。难得呀，现在找到鸡油菇都不容易。看我这么会功夫才找了这么几个，可怜死了。这里又有一朵了，哎呀，不错，还挺好看的。哎，那里还有，这里还有一朵，这边还有一朵，给它先放篮子里头。哎呀，还不错。我看这边好像还有一朵，这里。是吧？是的，这长在这个土里头了。然后这里还有一朵，然后这边还有。哎呀，这个路可难走了。今天忘穿靴子真的是一个。这个大的，这里头看，哎，这边估计没人走。因为太不好走了，然后这里头还有，在这里头真的好脏啊！这个也是的。哎呀，这命还可以，这里还有一个小的，妈呀，太小了，再小也比没有的好。哎呀，刚从那边过来，看这里有一个大的。哦，等会儿给它刷一刷，刷干净了。这里还有个小的，嘿嘿，不错呀。就在这里已经找到几朵了。哎呀，还行，以为没有了呢。哎呀，总算找到一颗鸡油菇了。哎呀，找了半天啊，看鸡油菌，往前面看看那边那个是不是，还是老掉的还是什么，不太清楚。这个不是的，这个是毒蘑菇，看这个是毒的，看，大家发现有没有不一样？这有点泛蓝，这不是的啊。那这里的鸡油菇都喜欢长在这个底下，看，这一个，哎呀，断掉了。然后这个地方还有一个大的，看到没？哇，这个好大，挺大的。嘿嘿，不错。哎呀，大家看这个蘑菇被我一脚给踩爆掉了，还是有的。这个地方还有一个，然后就在这边右边呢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在右边这个地方，右边这里一个。2个、3个，就是不好找。3个，不是挺好的吗？非常好。大家看，这蘑菇好找吗？难找死了，看就找这么点。
哎呀，看这里头，哎呀，这里还有一个小的，你看，都藏在里头了，太难找了。然后刚才我看到哪里还有一个的，咦，看不到了。看这里这么大个鸡油菇，差一点就能漏掉了，2朵。哎呀，给它薅出来。然后这里还有一朵，看这一朵也挺大的，差一点就没看到它。哎，看好粗，哇塞！然后这里还有一朵。鸡油菇就是不好找，它喜欢窝在草里头长。这里又有啦。现在沿着这个光不咋好找哦。你看这种白蘑菇，哎呦，这里看到了，看到蘑菇啦，在这里。哎呦，你看，哎呀，一低头这里还有一个，你看都看不到啊。这儿呢，鸡油菇，大的吧。然后这边还有这一个，这里还有2个，这里还有3个，但不大，也挺不错了，有就行，要求不高。然后我在这里头再找找看，说不定这里头还能有。没了，哎，又找几个了，还不错啊。加上我这些，晚上够吃一顿的了，快。哎呀，没想到这一块地方还挺多的呀！看这个好大，太大了就是，你看这长厉害了，哇塞！然后这个地方还有。这里还有一个，好大呀！又有这么多了。刚才在这个里头扫荡扫了一大片，又找了好多的鸡油菇，没想到这个路口这里就有，你看2朵大的，路口都没看，都以为是松乳菇呢。2朵看，你说就在这边都没看到。哇塞，这个景象全是鸡油菇，我的个天哪，太美了！我得要拍个视频。哇塞，误打误撞找到鸡油菇的圈子了，看全都是黄色的。在这个地方。2个、3个、4个，都是太多了。哎呀，一片黄，这里没人来到呀。太多了，让大家来亲眼目睹一下子去吧。哇塞，这个地方太多了，好开心啊！看这个地方，哦，要往里头走，很多采蘑菇的只往外头走，它不会往里头走的。就瞎走呗，反正多走走，有发现多好呀！你结果在外头走的，你都发现不了，那不是那个了吗？看这地方，这个也是，哎呀，真的第一次采到这么多，哎呀！
那就不要了。多不多？你说，就说多不多吧？就这一小块，全都是鸡油菇，怎么长的？哎呀，太好了！哇塞，这里一堆儿，这里还有一堆儿，太美了，太美了！又看到了一片鸡油菇，看这一个，这也是，看这里，这个也是。这个都是，然后这里，这里，哎呀，这个都要烂掉了。还有这里，这里就要烂掉了，这个烂掉了，这个也是，这个也是。这里也是，然后这里这个是嫩的，小的，这个里头也是啊。这边，这个也是，好大，是的。这里也是，这里也是，这里还有呢，这的，这里也是，哎呀，这里还有呢，哎呀，根本采不完，这边呢，这个是小的呀。好多，那边还有好多，我来找一找。大的，这里还有2个，这里还有一个，也是大的。这还有一个，哎呀，还有虫子呢。哎，看，多漂亮吧！这里还有一个。今天采鸡油菌真的采过瘾了。大家看，这里有好几个灵芝，一个。你看灵芝是有腿的，看，这里有一个，3个，这里还有，哎，这里还有呢，都喷粉了，过掉了，气死我了！天太暗了，要回家了。采这么多也够了，就是太脏了，因为那地方太密了那些，所以就回家再清理吧。天越来越暗，早点回家是最好的。本来都不想拍它了，你看我就是回去的路上，就在这路边，我就稍微看了一下，哎，它还有，刚才已经采到几个了，看这里，这里还有一个。这跟我老公讲，我回去了，让他在路边等我了。哎呀，这么好，你不采不浪费吗？就在路边，多好啊！要采这么多，太高兴了！你看这里头，这还挺粗的耶。2、3、4，看这里这么一窝。就在这个路边，都没人采。